这一次我们可以遇到3台共舞这样的机会相当难得。我们来看一下到底什么状况首先我们来讲，在台湾附近飘来飘去的10号台风梅花啦，它现在是来到东经124度北纬23度的地方，离台北的东南方向大概410公里它的行进速度只有9公里甚至有时候不到9公里但是它的中间时速180级所以它非常的强烈。现在是15级台风走的方向偏向西北方向过去几个小时因为副热带高压重整之后它被压缩下来，因此未来2天它还是在这个区域绕来绕去，甚至停滞的状况因此它继续的增加它的威力吸收附近的能量，因为这边的导引器比较少，所以它会在这边很久的时间。但是它已经开始影响台湾了，虽然没有像11号台风渲染说那么的强大，但是还是会影响台湾周遭的环境尤其是在东北角地带更是狂风暴雨因为以这个系统非常的慢它将来有可能这样斜一斜过来进入东海之后有可能在哪里登陆呢？在宁波附近这一个台风系统由于受到副热带高压重新整理之后压缩下来，它会在这边停留2-3天因此这2-3天将是非常关键它到底会不会登陆台湾呢？甚至从台湾的东北角经过呢？也要看它本身的能耐这一个环流系统也带动的它附近不远处的 9OW它慢慢形成靠近过来，而且它的方向一直偏向10号台风梅花，有可能融合在一起，也有可能这一个 9OW 另外形成一个台风系统还有在更东方还有一个 93W那 93W 现在已经出具台风的形态它现在就是热带风暴，而且中间时速55到65之间它这样于7级到8级之间其实应该可以称为一个台风系统也就是13号台风苗博也在台湾称为莫博但是它走的方向不像太平洋过来，而是向太平洋东边过去它渐渐的朝向东北方向而且越来越强，但是它会进入到温带，只是对我们比较不重要。但是这个 9OW 它形成台风系统，也就是南马都就有可能跟这个梅花系统产生成联效应直接靠向西边，甚至将来的时候绕向你的台风的状态走向日本去因此 9OW 跟梅花台风才是我们注意的重点。到底梅花台风会不会在这里停留好几天，甚至未来会登陆到浙江附近的宁波地带呢？还是不会登陆呢？请继续收看昨天看气象，气象看昨天，拜拜。记得关注再走哦。